觉得对于他来说，每一个当下都是最，因为人永远都在成长。他可能在前期的时候，然后比如说你出现解了那个姐妹团的围，当下可能当时他来说是最幸福的。然后到后跟对不起，你们听到他说什么了吗？他我说，好像，我，对，我靠，很完美的把所有重点卡掉了，就是这个，我关键词全卡。他上一次好像也是这样。跳舞的吗？我觉得我们可以是那个，玲珑练习生。可以，最近真的从是又零唱起。又跳，要命了。哎，那个谁呢？我们宇阳呢？我靠，哎，怎么宇阳，又哦，找对对人对，了？哎呀。我看一下单子里面有他人他呢？吗？我们播了22分钟了。哦，为什没有没么？有，今天没有他，今天没有他他。在台，他他要在出拍宫，夜戏。对，今天没有他他。要出宫，所以，哎呀，主持人，对不起，我们洋洋，哎呀，我们洋洋好惨已经呐！播一半了，突然想起来少了一个人。对，刚刚还说人齐了，人齐了。人齐。对，我们还说人齐了，没关系，我们摆一个精神宇阳在这儿吧，我想想啊。每个人有3次，我们这个就是然后我们最后最大后一家个最吧。后一个问题，哦，对对对，最后一个问题，谁出一下？明德出一个吧，好，我想一个，你想好了吗？想好好，了，想一个，找个是光头吗？我想好了，啊，我好像是听人到了吗？你们在说什么。是是，光头吗？我要举报，什么是人举吗？报你什明么？德。是人，这男的吗？是，是我们组里的吗？你问，是不是？你问，是反光的吗？什么意思啊？哎没呀，听懂反光什么意是吗？这个不是，感觉这个一回答就暴露了呀。是，是吗？那是，哎，你这导演，哎，导演，是，太牛了！反光啊！哦，你说丁导的头啊？喂，导演，对，导演，导演，谁？我先开始吗？打个五个，五，这5个5次机会是吗？对，我从来没有谈过恋爱。那我们都没有啊，对啊，我们都没有啊，醒醒！老雷有啊，老雷人谈长过对呀。绝渣，啊，对对对对对，老雷、桑夏应该都谈过吧？得断吧？不可能这么老都没谈过。你这个人身攻击，雷鸣38这么岁，老，怎么可能还有那对，个？肯定谈过，肯定谈对，过。来，这么老，桑老师好意思举手吗？桑夏从来没有谈过恋爱。我收了，哦，是要收回去吧？对，那对，必须是谈我。过，那怎么能没谈过呢？身经百战，说 什么鬼话？这什么人设？来吧，然然后后下一个这个陈一帆是，吧。对，我说一个是吗？我从来没有做过弊，这好针对啊！我只能想到这个。针对性过于强了。你们龙海的就没做过弊吗？我没有啊，我应该做过吧？我应该 做你过没吧？有，你没有，因为没有那个做，我词觉得说你的很是厉我害。们龙海都没做过。不是啊，我那个手机藏在里面算作弊吗？我还，但是你是在藏在那儿修手机，你没有用对，手你不机，是在不抄作答弊。案？好的。好，再见吧，AK。哎，小小，你为什么要放进去？班里考试的时候，他就老是做。小小应该，早知道不问这个了。好般配呀、啊，你们可两以。个。明德。哎，我这不是我这很特殊，我说大家都没有，就是说完我也是自己掰一个，对，你要得你要想，让别人对，掰，你自己不能对，掰，你要想一个别人掰掉的。我先想一下啊，就别的同学先，我先想，我再想一下，我再想。那小小，想想，小小想到了吗？你就想着怎么害别人就是了。我没有买过超过1000块钱以上的东西，多少钱？一千，一千，那就是。我有过，啊！我花了5000多块钱租了铺面，
啊，那我是没有的。李老板。哎，那是沈耀捏的。哎，沈耀买过吗？他肯定买过啊，肯定买过啊。那距离他把阿尔法上学了。对对啊，不是不是说剧里进说剧里边已经出现的情节，就还是在补完这个人设，人设，嗯嗯 嗯, 嗯，对，不一定是已经出现过的，嗯、对吧？对，人设人设，就比方说剧里边我们可能都没有跟那个桑老师，我们没有表现我们买什么东西，但是这两个成年人说这辈子不可能没有买过，没有买过超过，嗯，哎，我突然想到了，我有一个弟弟。嗯哦，这个问题挺好的，这个、我们李白，这个也不针对谁，反正也有没有没有的。但是如果大家都没有弟弟的话，你自己断一根。没有啊，那有不行，我有，他有，哦、对，所以我有。女生跟他不用，所以对，所以鹿晗不用放，对对，鹿晗不用放啊，嗯，对，其他人都得放。我从来没在明龙实验读过书。啊，就是。那我们都得我们都得掰一个。哎呦我感谢把家庭长插出去。哎不哎我们都要掰就是老雷掰了。就我们都在那。不是桑我也没在明龙实验读过书呀。对。我觉得桑老师不用掰呀、啊啊、你们都得掰呀、啊。嗯。快绝杀快桑老师我没唱过 rap。别我得问一个问题。没事我问一个我问完一会儿我先走然后你们先那个。嗯，就我先淘汰了嘛，啊、然后我想一下，惩罚是什么？没有在小剧场睡过觉。嗯？那我也没有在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我都不在小剧场。对。对呀、啊，你收一个手指啊！你不是睡过吗？在小剧场。不是，他说我没有在小剧场睡过觉，我也没有在小剧场睡过。江庭朗睡过吧？大家你们睡过吗？集训的时候？对，没睡过的就没睡过的放下一个嘛。那你应该问我，对呀、啊，我们说的是我从来没有过，你说的对呀、啊，是睡过的放下，不是没睡过的放下。你再重复一下你说的话，我晕了。那其实一样，就是我做过，大家不一样，你把语。嗯，你换一下，换一个说法，换一下，换一下，就是我这个谁没有在小剧场睡过觉？我在明龙剧，那个明龙实验的小剧场睡过，但我们玩的是我从来没有过。我大哥，我从来没有 CPU 干烧了，我从来没有，我教你怎么问这个问题。我从来没有在十一班集训在小剧场睡觉的时候缺席过。我自己把自己针对了，谢谢。对，我就是这个意思，我就是这个意思。赔一个。那沈耀不用去，不用收，因为他本身就不用缺席吧。对对对，嗯，行，我自己把自己针对了。对。还谁问了？还有谁？啊，桑老师。若涵吧。啊，没有，桑老师还没问。桑老师。哦，桑老师。嗯。我从来没有唱过 rap。啊。动走。好了，我淘汰了，我 out 了。好。那继续是吗？对。那你要扣吗？哎，不是第一个淘汰的游戏结束了吗？就结束了是吗？没有，我们到最后的人加一分。哦，这样啊。对。然后若涵问，你先我想一下，你先换一个。那明哥过了吗？嗯，有人想到的就喂。赶紧把雷老师淘汰了嘛，他不也？对呀、啊，雷老师也就一根了。啊我来问吧。好好好。这你都不会杀呀？啊，我会杀。我从来没有在吃一班上过课、啊。不是这。哎，我从来没有在学校吃过螺蛳粉。哎，不行，把桑老师也插出去了。没事，桑老师还两个呢。啊，我来，不怕。什么？我没骑过车。我没有父母。我啊？什么？李然没有父母。雷鸣也没有，雷鸣后期他爸爸也走了，所以你们四个得放。不是地狱啊！你这你可太地狱了！我刚刚
咋没搭理我？你这弄到最后，对，没有小小刚刚说什么。虽然我就是虽然我留下了这个指头，但是我有一种没事。小小那个问题会绝杀的。对，没事，他把你们都。对呀、啊，我刚刚不是问过了吗？我说我没有骑过摩托车。对呀、啊，那雷老师就淘汰了。我骑过。后座也算吧，后座算骑吗？你怎么能算后座？后座也是骑在上面、啊，后座你也是骑上去的，断的，对呀、啊，断的，你也得断一根。对啊，那叫坐过摩托车，骑走。哎呀，我走，哎呀，好，决赛圈了，送我走。啊，那在剧中，这也太就带人设说吧。嗯，就最好可以让两个都放下来那种，林德，啊，对，整一个，我不在十一班，真的很夸张。组合句式重新梳理一下，我从来没有过什么，我从来没有在十一班上过课。哦，不是，那这他们仨，那不是，那是那要明德放了，这个得换一个。哦，对的，对，这都掰了。对，如果三个都没有，都是那个的话，就那个。对。哦，不可以一杀所有人，对是吧？啊，对。这样，那我再想一个啊。这还挺难的。哦、我。我从来没有考试下过五百分。哎。哎。那你也要掰？哎，这个好问题，这个其实我从来没有考试下哦。那我们都下过，我们本来就最开始都没有上过。对，从来对他们，我们最开始都没有几个人上过五百，他们都下过。对，这我们都下过，对吧？这个也不行、主要是我和大家的就是这个人物啊，就是就要不然就是我放，要不然就是只能一杀三或者对凡尔赛。哎呀。我想到了一个，我可以把王枪送走。明德本来我想到一个，但是我走了。本来有一个，主要现在剩三个，原先是龙海的。本来我在，我们你可以有一个那个。这样吧，那我只能针对了。我来针对一下吧，我来针对一下吧。嗯、好，我可以针对两个人。行。我没有，我在学校没有欺负过别人。小小和那个沈耀都欺负过别人。小小也欺负过若涵小兰弟的时候。啊。所以你们俩得断。好，然哥，你堂堂龙海一霸，你跟江青朗二打一打个瘸子都打不过，真丢人。那个，别说了，我们十一班的武力值是无敌的，因为我们还没发育完全，打不过成年男性。然后你我去帮你那个讨钱也被人揍，我们好弱啊！我们十一班突出一个，就是脾气大但是菜，该增肥了，细狗们。什么？怎么打架？细狗们，都一个个都好瘦啊！十一班的好惨，在镜头里面看着就打不过别人，手无缚鸡之力。来吧，继续吧，继续针对起来。那个若涵说吗？若涵说不行，我想到这会把你送走的。是吗？你就送吧，你们最后 PK 也行。心甘情愿。我没有去过老雷家。很无聊。对，我只想到了这个，所以我就会把你送走。哎，你们仨就没想到我不是明星的这个话题吗？我想到了呀，但是他们三个。哦，对对对，你是明星的。哦，对对。对，若涵可以说他们也是。怎么我不是明星？明星哦，明星的。哦，我以为听成明星。沈耀是明星的。明星，我说我不是明星。啊，我想到了一个，可以把那个沈耀送走。我还要送走。送走。OK， 想到了一个，可以把他送走。啊，玩这个游戏。啊，你说，没事儿，你说。就是我从来都没有私下请过家教。哦。对。那你俩都没有，是不是你俩的辙呀？我已经没了，什么？不是啊，就是他不是对对对对对对，我从来都没有请过家教，但是你请过，对，嗯，那巧巧不也没请过吗？他早没了，巧巧已经折了，哦，就剩咱俩了，对对，哦，你还有三个，太讨
怎么这么多？你快想一个，把我再送走一条命。针对他就好，互相针对。我没有去过别的同学。哎，等一下。哎呀，好难呀。其实两个人这个游戏他就已经玩不下去了，因为每个人都说一个对方没说过的，他对呀、啊，现在已经到一v一了是吗？对，我说一个，他俩一v一了就直接比谁手指头多就好了吧。对，因为他们已经玩过了、嗯，对，那就是所以就是他赢了，陈宇轩赢了，加一分，加一分，耶、yeah, ，下一个，